大家稍安勿躁，酷酷会回来的，王者归来。回来了。对，还没开门，6点钟才开门。哇，我差点误伤队友。我说，竟然有人敢喊熊猫，还喊得那么中气十足，那么明目张胆。原来是我们的小哥哥。这是饲养员投喂，游客不能投喂。你看吧，我天天看，那我就天天看你认得起什么？绝对认得出啊！这就是酷酷了。然后我不进去，我都知道后面就是龙龙。谢谢我们粉丝朋友的 C 位。但是人哋吐槽你。然后这个平台就是以前萌萌的音乐喷泉的那个控制台。酷酷天天听到外甥女的歌，里面还有外甥女跟她姐姐的那个视频呢。里面有个大电视，每天都可以看大电视。各位亲爱的游客朋友，园区10号的生日导火救援单位。有他的歌的呀，有他们拍的歌的。啊？有3帮拍的歌呀。有啊。你站岗多了，你叫酷酷，酷酷理你吗？不理我。然后那时候我要投喂我们的熊猫，然后我一直喊，然后旁边的游客说他不理你，他不理你。我肯定知道啊，但是我投喂之前肯定要喊2声。自我反省大师，哎，那实际上小哥哥喊他会应吗？没怂理。哇，还有太开心了，是我们酷酷喜欢的硬菜。放大一啲截個圖，夠大未？發達啦！肉眼可见酷酷開心。好甜，像个小女生，是很可爱，卡哇伊。耳朵到酷酷的时候不够了，分到酷酷的时候，但也不影响我们酷酷的可爱。那是在吹口哨吗？不是，这是我们的歌的一个 BGM。吃得好快，因为小时候跟姐姐抢食物学回来的嘛。
很珍惜粮食。然后到我们的硬菜，捉冇捉未啊？那些小朋友常就认命吧，去农案他们40块。这边不行，来自酷酷的筛选，酷酷的叶筛选。竹子不行啊，酷酷都挑上。呢啲根可以，呢一條可以。你知道为什么吗？因为这段时间雨水多，那个竹子的话，那个甜分就降低了。就像我们新疆的哈密瓜，为什么那边的哈密瓜跟葡萄特别甜，就是这个原因。我记得1982年的那个拉菲，比1984年的拉菲好喝，因为84年的时候雨水比较多。我喝过1982年的可乐。再一个，这一波给你装到。酷酷的奶爸是谁？简直不要太幸福。那时候说让我当饲养员，然后仙仙姐让我挑酷酷，还有艇仔最好养，他们说。82年的雪碧。对，然后我们面前的是大熊猫酷酷，我们3包它的老三。还能挑尖头。对，有就行了，不挑的，月月也可以。下周3来现场有酷酷吗？必须得有的。梅青的话就可能是周5的早上。不过也是像开盲盒一样的，梅青就像开盲盒，然后是我们的酷酷啊、龙龙啊，就可以肯定看得到，但是不要太晚。你伺候不了月月。你养酷酷我不放心，人与人之间基本的信任都没有了。我开个玩笑的。我现在还不是一个称职的饲养员，因为他们砍竹子的话，1个钟批8袋，我要1个半钟。等我的速度跟上去了，不要饿坏了我们的怂友的时候，我就会毛遂自荐。我很有信心，3年之后我就是会当一个合格的饲养员。你唔識氹女仔？但是现在还有没有批竹子？有啊，要是在福地啊，就会要批竹子啊。有时候在巨竹丁也要批竹子啊。但是一边砍竹子，一边在旁边吹上菜。吃完这个，我们就去看他的姐姐龙龙了。然后等一下，我们57分、58分左右再出来接我们的酷酷或者龙龙下班。如果今天龙龙晚下班的话，我们可以看到18点10分，补回迟到的10分钟。3年妹猪都长大了，但是比较适合养艇仔。你在杀人诛心。但是在考证吗？这个不需要考证。大师是不是大厨吗？是大厨，但是我们喂食物只是其中一个环节，还有很多流程的。
比如添加竹子啊，还有记录它的饲养记录啊、称重啊，很多流程的。酷酷的手臂应该是最粗的，看出来了吗？白白的酷酷，等一下再过来看你。你也1.7米，跟酷酷很配，酷酷1.8米。今天几点下播？如果所有都回去的话，可能是正常6点；然后不回去的话，就补回刚刚迟到的时间，18点10分。